你知道为什么一艘看起来这么小的拖船能轻松拖着一艘重达数万吨的集装箱船到处跑吗？难道纯靠蛮力硬拉吗？想想都不可能。大型货船在外海航行时速度高，惯性大，靠主机推进没问题，但一进港口就不一样了。航道狭窄，转弯多，旁边全是码头和其他船，只要方向偏一点点就可能擦碰。更麻烦的是，大船的主推进器和舵在低速下反应并不灵敏，想做到 CM 级挪动，靠自己很难。这时候拖船就像大船的手和脚，专门负责精细操作。你别看拖船个头小，它的力量是高度集中的，很多港口拖船马力动辄上万，甚至能到2万马力级别，功率密度非常夸张。更重要的不是马力多大，而是它能把推力用在最需要的位置和方向上。因为拖船往往不用传统那种只能向后推的固定螺旋桨，而是用360度可旋转的方位推进器。推进器想朝哪推就朝哪推，所以拖船可以前进、横移、斜着走，甚至原地转圈。港口里那种挤牙膏式的移动，全靠这个本事。实际作业时，拖船的动作也不止一种，可以在船尾帮你拉住减速，也可以在侧面顶着帮你横移，还可以在船头推着修正方向。为了防止贴近时把船体撞坏，拖船船头和两侧都装了厚厚的橡胶护弦，有的干脆用大轮胎当缓冲垫贴上去也不怕磕。你可能还会担心，这么小的船去顶大船会不会被浪一掀就翻？设计师早想到了，拖船重心做得很低，船体大部分吃水很深，像一块压在水里的秤砣，稳定性比你想象的强得多。所以你看到的不是小船拖大船，而是一台能横移、能转向、能精准输出推力的移动动力平台。